要喝了，你喝多了。你别管我，这谈事儿呢。从没见你喝这么多过，别喝了。那是以前，我现在是总裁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他喝醉了。走了，回家。你让我继续跟你们聊一会儿。醉了。行，你们的包。哦，谢谢啊。你谁啊？我好像见过你。你是那谁？他就是我的一个好朋友。我送你回家。不用了，还是我送林总回家吧。你哪位啊？我是红顶安保部部长，这是我的职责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我没事，没喝酒。志彤，志彤。没事吧？哎，你不要哭我，别闹。继续跟。你和我继续回去喝酒。没事吧？哎呀，我喝酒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需要继续上班。哎，能不能行了？回家吧。你别闹。车坏了吧？看来还是要我送林总回去。走了，石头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走，喝酒去。慢着。